香辣孜然鸡翅大家都爱吃，但是你知道怎么做才能够外酥里嫩、香辣入味，特别好吃吗？今天我就把我的方法分享给大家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盘不要钱的鸡翅，将它背面改上花刀，方便入味。切好的鸡翅放入碗中，加入大块的葱姜、料酒，去除它的腥味，再来生抽、蚝油、盐、鸡精、胡椒粉调味。最后加入2大勺的奥尔良腌料，我们给它抓拌均匀，腌制20分钟。然后呢，咱们起油烧锅，油温6成热的时候下去炸。咱们先给它大火炸至定型之后呢，转小火给它紧炸，给它炸熟炸透之后捞出控油。锅留底油，放烧烤4件套，咱们小火炒香，放入鸡翅，快速翻炒均匀，香辣孜然鸡翅制作完成，老好吃了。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明天见。